盘点借来经典语录，你最喜欢哪一句？何谓少年？悠然相信有些道理说得通就是少年。何谓木气？再不相信任何道理管用就是木气。都说人在难少年，可是世道好像还不够好，让很多少年根本就不曾少年过。什么是自由？就是下雨天出门手里有把伞，唯一的不自由就是需要撑着伞，不能走出伞之外。着急长大的孩子们总以为童年是一本永远写不完的书，急哄哄地去翻看一部少年书。老人却知道何谓迟暮滋味，是那风烛残年，天色忽已晚，甚已无衰矣。人吃土一生，土吃人一回，最后闭眼再睁开眼，可能就是下辈子的事情了。世间多少故作轻松、强颜欢笑的插科打诨里边，是人心烂泥潭里边将要溺死之人的冒头喘口气。有些人有些事，不管是过错和错过，就像一壶酒，饮时总觉滋味一般，不曾想后劲真大。那些弯着腰扣嗓子也吐不出的酒水，大概就是无法与他人言说的遗憾。怕就怕我辈有限人生无限愁，不过是几句题外话。